明明前面没有任何车挡，好好的非要拐个弯，这些蒸汽管道咋就这么调皮呢？看他们有的扭成了一个大写的 L， 有的直接跪地不起，还有这个 3D 环绕算是被他整明白了。但这些可不是设计师的突发奇想，他们有个统一的名字，膨胀节，又称补偿器。走段弯路就能提供补偿，塑料瓶也是这样干的呀。要知道瓶子上面的圆圈和凸起，除了能让它稳定放置和方便堆积外，更重要的是在受到液体的压力后不轻易向外鼓起。而蒸汽管道为了不变形也要老实变弯，只不过与塑料瓶不同，它们补偿的是因为温度变化而产生的变形。正休息着的管道突然被喊起来输送高温蒸汽，这时里面就会产生巨大的热应力，轻则会使管道拉长，如果超过管材的承受范围，那它很容易就会裂开。不过你可别忘了还有补偿器，直管不能承受的力它来承受，直管不能伸缩的位移它来伸缩，如此一来既避免了管道的变形，还能和梁柱错开。但就是太费材料了，一般200到500米就要安装一组。当然像这样的设计有很多，比如跨海大桥。不知道你有没有好奇过，明明直线更短，为啥工程师要把桥建成弯的呢？有聪明的小伙伴会说，是为了让驾驶员的视线跟着弯道走，这样他们的注意力就不会跑偏了。也有人说 S 型曲线稳固抗击打，可以更好地顺应海底地形。但其实弯桥在设计时也会考虑到材料的热胀冷缩，当温度产生变化后，桥体的变形除了能向弯道处爬移外，它还有个秘密武器，伸缩缝。有时候还能见到工人叔叔往里面注射大量的泡沫，像挤奶油似的，是不是很熟悉？没错，道路、房屋都有它的一席之地，温度变了，地震来了，它都能自由伸缩，很好地适应了桥梁的变形。